夏侯少主，你要不要先回房休息一下？撑到现在也该是极限，不要强撑，早点去休息为好。我还没弱不禁风到这个地步，你们还是先向欧阳世伯禀告雪石路之事吧。霞姑娘、木姑娘，两位帮了大忙，是否愿和我们一起去见家师？啊，去见那个武林盟主吗？不，还是算了。见到那种大人物，我怕我连话都不会说了。我也算了。那我和皇甫少主先去回复，告辞。皇甫少主，请。今天的事情总算是有惊无险，不过就是不知道那个剑光到底是怎么回事啊。江小哥说的那个蜀山派是什么门派啊？我只知道是一个修仙门派，其他的就不清楚了。幻境中，为何我会与霞姑娘？公子，别再想了。而且，那个也不是霞姑娘，只是以前一直只把霞姑娘当成同伴，仔细看来，原来也是个秀气的小姑娘啊。小少爷，哇！谢兄。瞧你胆子小的，我又不会吃了你。听说你们出去杀了个什么妖怪，怎么没叫我一起去啊？谁知道你跑到哪里去了？什么声音？上面。嚯，这里的雪也不少啊，不过还是没有山上的多。师兄，可催真气以御寒。刚才山中的风雪比这还大，不也没事吗？这点冷算不了什么。两位，我们是蜀山派的弟子，这次是奉了掌门的命令，来向欧阳盟主道贺的。还请通报一声。原来是蜀山派的道长，我马上通报。他们是飞过来的。木姐姐，我没看错吧？那应该是蜀山派有名的御剑术。哇，这个什么蜀山派好厉害啊！蜀山派创派数百年，在修仙门派中也堪称翘楚。门下擅长以气御剑，斩妖除魔，广受百姓称道。斩妖除魔？那刚才真是他们帮我们杀了那个女妖？有这个可能。听他们刚才的对话，像是在雪石路上耽搁了点时间。二位道长，庄主有请。哎呀，师兄，我们进去吧。哦，好。本来想问是不是他们杀了那个女妖的。他们也是来参加品鉴大会的，等有时间再问也不迟。夏侯少爷，咱们出门前说好的，保护您出庄寻人要另付报酬。您看，
这是自然。多谢少爷。什么？木姑娘，你叫我啊？难道是刚拿到报酬，想请客吃饭？这个我自然是却之不恭啊！又来了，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没脸没皮，为了混顿饭吃，连自己名字都能拿出来胡搞的人呢？哼，以谢兄这副尊容都能称少爷，哼，那我称少奶奶也不为过。夏侯少爷、霞妹子，既然事情已经了结，我就先回客栈休息了。那我也回房间休息了。今天一天的事情好多，现在我也有点困了，钱包也没找回来。霞姑娘，今天多谢你帮忙，这些银两你……我不要，救人是我自己要去的，怎么好意思拿钱？不过还是谢谢你了。看上人家了？我小少爷年纪也到了，我懂。哎，今年这里看来也没什么像样的高手，实在是无趣啊。不是，谢兄，你听我说。那个幻境中的事，没想到折剑山庄附近竟会出现害人的妖物。皇甫世侄，江城，这次的村民失踪事件，多亏有了你们，才得以顺利解决。哼，世伯过誉，四大世家同气连枝，折剑山庄之事，我皇甫家当然要尽力帮忙。师父吩咐，弟子自当竭力完成。只是那位出手相救的高人，我们至今不知是何人。弟子和皇甫少主讨论后，觉得可能是蜀山派的人。以剑气一击必杀。这个人若是蜀山派的，那在派中也是各种翘楚了。庄主，2名蜀山弟子求见，说是奉了师命来拜贺的。哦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，请他们进来。是。说不定来的就是你们的救命恩人。蜀山派弟子铁笔，参见欧阳盟主。蜀山派弟子林一，参见欧阳盟主。二位免礼。我们奉掌门及众位长老之命，前来恭贺欧阳门主成为武林盟主。欧阳英何德何能，都是承蒙江湖上的众位朋友抬举，几位长老多礼了。再过几日，品鉴大会将正式召开，2位道长要是有兴趣，也请留下来观战吧。既然盟主邀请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还有一事，想要问一下2位道长。江城，由你来说吧。是，师父。不久前，我们在附近的雪石路被一女妖袭击，当时情况危急，幸好从天而降一道剑气，击杀女妖，我们才得以保全性命。从招式上来看，那很像蜀山派的御剑之术，只可惜我们当时并未看到是何人出手，不知是否是2位出手相助。举手之劳而已，不必客气。那女妖果真是2位所出？啊，我与师妹御剑经过那附近，感觉到妖气，又见一群人在跟他打斗，怕他害人，所以就出手了。
后来我们看了会儿雪景，然后才来的折剑山庄。不过真没想到啊，原来那时候的人就是你们，还真是巧啊！师妹，你说是吧？是啊，师兄。两位仗义相助，黄甫卓感激不尽。江城代获救百姓，感谢二位的救命之恩。哎，千万别多礼，别放在心上啊！这个东西我顺手就拿回来了，到底是什么啊？哼，不管它是什么玩意儿，还挺好看的。哼哼，给它系个结好了。不错不错。说起来，乌鸦嘴被我们弄坏的那块玉坠，大概跟这个差不多大。听那个冰块脸的黄甫卓的话，羊脂玉好像比我想的还要贵啊！哎，我这个笨蛋！我们送他到折剑山庄就已经2清了，我还总想着这个干嘛呀？哎，对了，拿去给木姐姐看看。天刚黑，她应该还没睡吧？真是气死人了！江城那个家伙，说一句什么千峰岭有山贼，师傅就派我们过去，结果找了好几天，连个影子都没有，耽误我们准备参加品鉴大会的时间不说，还让我们累个半死。再说江小哥的事，小心点，别被他们发现。就是，听徐氏徐杰说，这家伙今天又跟黄埔家和夏侯家的少主杀了个什么妖怪，在师傅面前脸露大了。大师兄，咱不能总让江城这么耍我们呀！都别说了，山庄现在有很多外人，你们不要乱说话，万一传到师傅耳朵里，我们都没有好果子吃。可是，再过几日，大会就要正式开始了。你们也多练练剑法，到时候别又让江城一个人抢了风头。是，大师兄。折剑山庄的弟子和江小哥的关系这么差，虽然同门里拉帮结伙的事儿很常见，可是关系怎么会搞到这么僵啊？师妹。大师兄，这么晚了，师妹还不睡吗？四师兄今晚除妖受了点伤，我到药房给他拿些药。这种事儿你还要亲自做，找个下人。大师兄，若是没事，我先去药房了。师妹，我真搞不懂，这江城到底有什么好？他这个人……师兄，不要乱说他人的不是。师兄长途跋涉，想必也累了，我就不打扰你休息了，告辞。江城，我好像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。夏侯少主，您醒了吗？何事？
夏侯世家2位门主已经到达折剑山庄，庄主请您去正厅。我知道了。欧阳师伯，皇甫师伯，爹，二叔。世侄不用多礼。哈哈，多年不见，世侄已这么大了，好个温文尔雅的贵公子。想想几年前，还只是个孩子呢。皇甫兄谬赞了，皇甫世侄文才武功样样出众，这等年纪在江湖上已有家誉，犬子远远不如啊！多谢世伯美誉。对了，听闻欧阳兄日前又添了一位千金，恭喜了！哈哈哈哈哈！慧儿还未满100日，不敢让她受封。等过几日品鉴大会完了，再让那人把她抱出来，和各位一见吧。明日就是品鉴大会了，各位师兄能赏脸捧场，折剑山庄蓬荜生辉。欧阳兄这次荣登武林盟主之位，是众望所归，我们自然要来道贺。说起来，怎么不见上官兄？上官兄派人来信，说是明日才会到，我们也许久未见了。今晚咱们把酒言欢，不醉无归，如何？多谢欧阳兄美意，只是我最近身子又不太好，就不扫你们的兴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做勉强，多保重身体。这一路奔波，你也累了，好好歇息吧。季轩，陪你二叔回客房。是，爹。二叔，你身体又不舒服了，是累到了吗？无妨，只是我不喜欢饮酒，所以借故推辞而已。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的病加重了。这一路行程顺利得很，不要担心。倒是你，第一次出远门，可有碰到什么有趣的事吗？之前的事还是不要告诉二叔了，免得他太过担心。我一路游山玩水，路上的体验也颇为新奇，以后有时间再和二叔详细说说。那就好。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，你多多见识见识，总有好处。二叔若不是身体不好，也想多四处走走，像东海传说中的蓬莱仙岛，南疆神秘莫测的苗蛮古树，最近更是听闻西域楼兰竟然多次降雨，都让人心向往之啊。楼兰多次下雨？楼兰不是在大漠深处吗？所以说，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啊。真想去见识一番啊。只是明日就是品鉴大会了，而我却不能上场比武，爹定然有许多不满。锦轩，你若是不愿意参加品鉴大会，可以先行离开。二叔，这一次4大世家齐聚，主要是为了庆贺欧阳英当上盟主，品鉴大会倒是其次，场面上的事你都已经尽到了，打擂不看也无妨。可是爹那边，你难得出远门，趁此机会到处游历一番也好。你爹那边我会帮你说话，但夏侯家终究是要交到你手上的，之后你还需要多留心学习江湖事务才是啊。是，谢谢二叔。只是我已在山庄做客数日，
若在品鉴大会正式召开之时离开，未免有些失礼。过几天，若是我当真不想留下，再来请二叔帮忙搭救侄儿。如此也好。好了，二叔可没有孱弱到连回房都要人送。再说，我也想四处走走，观赏一下这折剑山庄的景致。你先去吧。二叔，你也别逛得太久，免得伤了身体。要是有什么不适的话，您千万让人喊我。那侄儿就先告退了。去吧，去吧。明日就是品鉴大会了，不知江兄准备的如何？江兄，夏侯少主，这位是？阁下就是夏侯世家的少主，久仰大名，在下唐风。不敢当，在下夏侯锦轩。唐兄是江兄的朋友？不错，前年我奉家师之命前往江南办事，因故与唐兄结识。当时我一时意气，上山独挑刀斧，若非江兄仗义相助，只怕非死即伤。哦，江兄这几年可是有不少英雄事迹，怎么都不曾听你提起过？这不算什么。唐兄真不留下来参加品鉴大会？我这次来折剑山庄，只是采买皮草山货，顺便探望一下江兄。雪石路陡峭路滑，车马难以行走。我想趁这几天天气晴朗，赶紧下山，以免错过商机。而且家母身体不好，我不敢在外耽搁太久。这样的话，那祝唐兄一路顺风。这位唐兄是生意人吗？看着倒像是位江湖豪杰。唐兄武艺不凡，但因家世并未真正涉足江湖，否则以他豪侠仗义的性情，必能闯出一番名堂。对了，夏侯兄找我何事？没什么，只是看看你准备的如何了。我难得来一次品鉴大会，比起他人，自然是希望看到熟识好友夺魁了。师父今次也对我寄予厚望，我一定不辜负他的期望。好了，我还要再去练一会儿功，先走了。江兄好像势在必得呢。时候也不早了，若是霞姑娘他们没什么事的话，我也回房休息吧。明日还得一早起来参加品鉴大会。欧阳英，感谢众位武林同道捧场。品鉴大会今日开始。15日内，凡是在比武中获胜，且人品武德俱佳的侠士，都可获得折剑山庄赠送的一件兵器。身为新任的武林盟主，鄙人希望此次比武大会出现更多的青年才俊，以扬我江湖尚武正德之风。好。数月不见，欧阳兄神采逼人呐！刚才在台上，不见提气便声震四方，显然功力
又是大有进庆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上官兄抬举了，这次上官兄险些迟到，待会儿可要罚酒3杯，以示薄惩。哈哈哈哈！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哼，卓儿，父亲。卓儿，欧阳家现在就只有2个女儿，成不了气候。上官家之前没有继承人，只有才刚续弦，而夏侯家那个，哼，不提也罢。这次大会是你扬名的好机会，不要丢了我皇甫家的面子，让江湖上的人都好好看看，比起欧阳家，我们皇甫家也不遑多让。是。霞姑娘，哦，这不就是当日来府里的姑娘吗？霞姑娘身手很是厉害，这一路多亏有她。被女子保护，还有脸说？大哥，哼，什么？是个小姑娘，我赢了也不见得多光彩。这样吧，我让你个先手。哼，那就多谢了。侠获胜，获胜者可得到折剑山庄赠送的一件兵器。哦，好险！妹子，打得不错。呵呵，是我运气好。雾姐姐上吧，你肯定行的。程妹子吉言了。下一场。2位准备好了，就请上前。请教了。穆昌兰获胜。霞姑娘和穆姑娘旗开得胜啊！这2人的身手确实不错，看看你自己，连女子都不如。你的朋友获胜了，你不去看看？去吧。谢谢爹。夏侯少爷，2位在擂台上真是英姿飒爽，堪称巾帼英雄啊！谢公子夸奖。呵呵，又来转弯，这大少爷真是酸了。萧长风胜，大师兄真厉害！可不是，刚才那一招真是漂亮。师傅，徒儿胜了。不错，不愧为师教了你那么多年。谢师傅栽培。现在，徒儿有一个不情之请。什么事？徒儿希望能够跟4师弟在这擂台上比试一番。4师弟，怎样？你可愿意跟我比试一场？师父，擂台之上，不分门派，只分彼此。弟子不敢，怎能向师兄动武？4师弟，平日我们拆招魏招都是小心翼翼，大家在师父门下都修行了这么些年，你真的不想知道我们到底谁更强吗？
现在我向你挑战，你不应战，莫非是瞧不起我？大师兄，我并无此意。那就上来，无需多言。是啊，四师兄，师傅都说了，擂台之上不分门派，只分你我，你就上吧。嘿，江城，今天一定要在众人面前好好的收拾你一顿。四师兄，去吧。二小姐，现在各门各派都看着，你再一味推辞，事情反倒不好收场。我知道了，师傅，我去了。比武切磋，点到即止。是，师傅。你若输了，就离开欧阳谦。什么？哼，你不敢？师兄，二小姐不是误解，她有自己的想法。这个赌约，我不能接受。但这场比武，我会竭尽全力。哼！不可能！你混账！师兄，承让。我没输，我才没输！呀！江兄，糟了，他又走火入魔了。站住！这是啊！师兄，好霸道的一击！徐氏、徐杰，你们把长风抬下去。老斌，把江城也带下去。是，庄主。跟我来。让诸位同道见笑了。门下弟子闹出这种事，扫了大家的兴，我在这里赔个不是。今天的比武暂且结束，明日再继续。哼，刚当上武林盟主，却被2个弟子抢了风头，欧阳英现在心里的滋味可不太好受吧？进去！哼，你就在这儿好好待着吧。我到底……四师兄，
江小哥他没事吧？是他打飞了别人，要说有事儿，也是那位大师兄吧。不知江兄现在如何了？我刚才向一些庄内的人打听，他们都守口如瓶。看来这件事情恐怕很严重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去探查一下情况。探查？那我和你一起去吧。人多反而容易被人发现，我一个人行动更方便些。你们在这等我吧。那一切就拜托穆姑娘了。道长，如何？伤势虽重，但并无性命之忧，现在只是昏厥，稍后就会苏醒。但经脉已然受损，这1年内都要静养，不可动武。师傅，那江澄一定是故意的，他竟然下这么狠的手，他……住口！灵音道长，多谢。欧阳盟主多礼了。师妹，那我们就先离开吧。是，师兄。欧阳盟主，我们先走了。当着外人的面，你们胡说些什么？弟子知错。可，师傅，平时江澄就和大师兄有嫌隙，这一次一定是故意下的狠手。庄主，江澄已经清醒，大夫看过了，没有大碍。徐氏、徐杰，你们2个在这里看护着。老鳖，不管谁来说情，都不得放出江澄。庄主，同门切磋，将对方重伤，不能不发。只是现在品鉴大会最重要，待大会结束之后，再处置此事。师兄，方才在擂台上，那个江澄所散发的气息，似乎是魔气，难道……我们的修为还不够高，那气息确实有些古怪，但现在似乎还不能下就是魔物的定论。再说，他也在这里，就不用我们瞎操心了。师兄说的是。嘿嘿，听到了不得了的话，可得赶快告诉门主。这折剑山庄一点都不平静啊！我也该回去了。江澄和妖魔，还有皇甫家，这些消息可能值不少钱呢。庄主，有什么事？我刚才听那2个蜀山弟子说了一些关于江澄的话。哦，说。我听到他们说，穆姑娘，情况如何？那个弟子重伤，不过没有性命危险。江澄也没事，现在被关在牢房里，等候处置。怎么会这样？
明明是那个家伙背后偷袭，为什么要把江小哥关起来？虽是对方有错在先，可江兄下手也确实过重，实在难辞其咎。欧阳世伯向来处事公正，目前只是把江兄关起来，未做惩罚，应该是有自己的想法。况且今日之事本不能全怪江兄，那名弟子现在又无性命之忧，想来江兄面临的惩罚该是不会太重，但就怕什么？看今天的事，江兄在山庄内跟许多弟子关系似乎不好，现在就怕有人心存歹意，小事化大，借机迫害江兄。还以为这家伙只是个书呆子，没想到凭着穆姐姐的几句话，就把事情看得这么明白。那现在我们就干等着了。毕竟这是欧阳世家派内事务，我们不好插手，只能见机行事。穆姑娘，能请你再去多探听一些状况吗？没问题。希望是我杞人忧天。擂台上师兄袭过来的时候，我身上的那股力量到底是什么？那种感觉最近频频出现。你在疑惑什么？谁？来帮你的人。守门的弟子呢？你把他们怎么了？放心，没人知道我在这里。他们好好的在外面守着呢，被关在牢中还这么记挂着同门，真是正人君子。可惜，他们却不怎么喜欢你呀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知道枯木这个名字便可。我是什么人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要知道自己是什么人。我？你不想知道自己身上这股惊人的力量到底是什么吗？现在我来告诉你，这正是凌驾于低贱人类之上、崇高的魔族之力。你说，我身上有妖魔的力量？何必动怒？比起蝼蚁一般的人类，魔族更为强大高贵。今天的事，不就是个例子？啊，那股力量就是……你现在不相信这是事实也没关系，但是我希望你记住，我是站在你这一边的。当你有需要的时候，我会再次出现在你面前。不必，给我离开！消失了。江城，师父要见你。快走！磨蹭什么？